新娘。我们今天点用的歌曲代表着我们新娘即将要嫁出去的心情。妈妈是个阳光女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新娘跳舞，难过到跳舞都红手红脚。也正代表着我们今年这一届的孩子们即将要毕业了，就像泼出去的水一样，从这一刻开始出去之后，就再也不是归国的小朋友，而是分园的校友。请你心动哦，你看那两个新娘哦，别卖哦。我们大家看一下面纱是谁。新娘留下来，不要说，不要，等一下，新娘不要逃婚，好。饮酒队伍从今天在远方，不知不觉，那天回南河也带着我们的新郎以及饮酒队伍到达我们的新娘家中，准备把新娘娶回去。而且大家都要走走路高高的步行，你是七零零，你是八组造型吗？八组过目标是不是？好，我们迎娶队伍也到达我们的新郎的家、新娘的家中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请我们的龟缸宝宝来牵着我们的新娘，先准备进去我们的轿子里面。来来来，媒婆跟着我们的男带着新娘入轿了，因为待会还要走出去，还有一段路，目前走到了我们中间的地方哦。好，喂，我们走一点的啊、哦。好，等一下，兄弟们呢？有一句话讲得很好，我看谁最大声。对，轿子拿高一点啊，新娘可怜的啊。来，有一句话讲得很好，看的最大声，最大声的我加分哦。恭喜你，南宫相相对对。等一下，没人婆举手，我觉得一颗是不够，来个两颗会更好。接下来，我们请那位媒人婆上舞台，我们邀请我们的家长会长为我们的媒人婆点一颗痣，掌声鼓励一下。会长，我要的三根毫那一种，来，我们请会长，也就是我们的学长哈，那是分院国小毕业的学长，为我们媒婆来媒人婆点一颗痣，来，媒人婆来。抱抱，待会一点完字要爱的抱抱哦，好，开始。把会长抱起来，开始抱起来，抱他，抱他，抱会长，抱会长。会长好幸福哦。等一下，我怕会长坐了会吃醋，好，你吓到我，不要。好，谢谢我们的会长。喂，轻一点，轻一点，喂。他们一定有去参加那